曾经担任世界台湾商会联合总会第十二届及第十七届总会长，目前是侨务咨询委员的卢启珍，常年协助政府推动侨务，不遗余力。多年的贡献受到侨委会肯定，委员长陈世奎特别颁发二等华光奖章予以表扬。他也一直在公益方面，譬如说，设立的景燕基金呢、那也设立的侨生奖学金呢、那也参与我们的海华哈。海华文教基金会，那我也听说在海华文教基金会你们参与就要承诺要捐款给我们海华，对推动海外侨教工作。其实他推动海外侨教工作不是现在开始，他从赖斐台商学校开始就一路一直在捐这个有关侨教的一些经费，那之后呢设立这个侨生奖学金啊等等。在侨委会各处室主管及贵宾的见证下，委员长为卢启珍戴上奖章，全场报以热烈掌声，送上祝福。能够得到我们华光奖章啊，当然是心情很兴奋了哈，感觉到很荣幸。但是呢，还是最重要的还是我们海外所有的这个全侨哈，大家都能够。有机会有能力的话还是多多能够回到台湾，也多多能够回馈我们台湾的社会。卢启珍不仅与侨商界往来密切，也涉足侨教与侨生领域，除了捐助侨生奖助学金鼓励侨生回国升学，还担任海华文教基金会董事及赖斐台商学校董事，此外更长期资助景燕基金提升警校士气，获颁华光奖当之无愧。台湾宏观电视陈琳文、张敏峰台北采访报道。